大家好，我是电脑王阿达。那这次呢，桌面上这台就是阿达这次要介绍新的投影机产品。那先前我们介绍过相当多的投影机产品，大多属于轻巧好携带。那为了便携在规格上就有点打折扣。比如说画质最高到 1080p， 喇叭输出也只有一般般。那亮度都是几乎在室内，然后要把灯关起来才能看得比较清楚。不过再怎么说对大部分的族群来讲，只要能带出门露营使用，或者在小房间里面睡觉前看一下，就已经相当好用了。可是对一些要求比较高的族群来说，那就不一样了。他们对投影机的要求就非常挑剔，比如说他们需要更高的画质、更强的亮度、更好的喇叭。拥有以上这些规格对他们来说，这才是一台合格的投影机。这次我们要介绍这台 Nebula Cosmos 4K 雷射智慧投影机，光是 4K 画质规格就是一台相当高规格的机种，专门为高规格需求的使用者所诞生的一个投影机。那接下来阿达就为大家好好介绍这台 Nebula Cosmos 4K 的高规格表现吧。好，开箱。最上方呢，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是它的配件组。那我们先把它拿出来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这个盒子里面有什么配件。电源线、说明书、遥控器，所有的配件就是这样子。在外观上这 Nebula Cosmos 4K 就跟一般常见的直立式投影机外形差不多。但是它的质感是好上不少的，金属质感的牺牲让它看起来就相当的高级。那上方有一个提把，做一个止滑的设计，让你在搬运的时候也能牢牢的抓稳。不过因为 Nebula Cosmos 4K 规格比较高的关系所以它的重量相对提升不少，机身重量高达 4.9 公斤。这样的重量的好处是说，你摆在桌上就比较不会因为碰撞就被撞倒。在搬运上，因为 Nebula Cosmos 有设计人体工学的提把。实际拿起来的重量不像看到的那么重，一般的女生单手握持或拿起也不会觉得很吃力。那在它后方这边呢，它下面这里就有 HDMI 2.0、USB 连接副，还有一个 AU 插，可利用各种连接副来实现打电动、看影片、外接喇叭等等的功能。不过少 Type-C 连接副我是觉得有一点点可惜然后在上方这边把它打开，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个 Enjoy TV 的盒子。那这个盒子呢，它是正版授权的，所以它能够播放 Netflix、Disney Plus 最高 4K 的画质，而且支援 HDR10 的表现。Nebula Cosmos 4K 内建的系统是 Enjoy TV 10.0，对于现在普遍都有智慧电视的家庭来说操作界面相当好上手。那这台 Nebula Cosmos 4K 的规格究竟有多高呢？它的画面亮度高达2400 ISO 流米，那再加上ALPD 3.0 的雷射技术。在昏暗的环境下，它的画面呈现效果仿佛就像你在家看电视一样的清晰。即使你在白天或灯全开的状况下，画面虽然稍微有受到影响，但是依然有相当不错的观影效果。同时也因为它搭载 ALPD 3.0 雷射技术 ，Nebula Cosmos 是雷射光源，所以它没有灯泡耗材，它的光源寿命高达25000个小时以上。让你每天24小时不间断的一直放，都可以放3年都没有问题。当然这是比较开玩笑的说法。若依照正常使用，每天看8小时，光源寿命可以使用8年以上。雷射光源寿命跟现行的电视寿命差不多，你可以把它当做电视每天看，也是很 OK 的。那除了具有高亮度的规格以外这台 Nebula Cosmos 4K 顾名思义就是拥有 4K 高画质。以往在 1080p 画质的机种，只要画面放大，画面就会变糊。Nebula Cosmos 4K 呢，最大可以投影到150寸再加上4K 超高画质加持，即使你将画面放大，它一样可以保有画面的细节。这么高清，看起来就是爽快。此外，它有支援 HDR10 高动态技术，让画面呈现的效果更加丰富，细节更完整。那在画面调节的部分呢 ，Nebula Cosmos 4K 它支援连续自动对焦。全自动梯形正负40度的修正，画面大小会自动缩放，让你不需要每换一个地方就要重新在那边调半天，轻松就能搞定。不过在我们实测中也发现只要稍微移动 Nebula Cosmos 4K 它就会自己重新对焦，播放的内容也会被硬切到调整画面。老实说，我是觉得在使用上有点割裂感。如果能够持续在原画面做调整的话，那这样子就会比较实用。那说到遥控器相信
每个有投影机的都会对他们又爱又恨。当你忘记带它出门的时候啊，大部分的投影机就如同废物一样，完全没有任何作用。Nebula Cosmos 4K 啊，除了可以使用遥控器操作以外，它还支援触控板还有 APP 的操作功能。当你忘记带遥控器出门的时候啊，你还可以透过上方的触控板还有 APP 来做操控，不怕你的投影机变成高贵的装饰品。不过有几点要注意的就是它的语音命令只能透过遥控器来做。此外，除了一般 Enjoy 的内建设定以外，Nebula Cosmos 4K 还支援自家的设定功能，可在此切换 HDMI 调整画面、音讯、画面校正等等需要调整投影机参数的设定，都能在 Nebula 自家的设定里面找到。如果你平常时不把它当做投影机功能的话，Nebula Cosmos 4K 也可以作为一般的蓝牙喇叭使用。左右边各具备2个10瓦的中音喇叭，还有2个5瓦的高音喇叭。透过 i5 技术加上 Dolby Digital Plus and Sound Dimension 编码格式，不得不说目前听下来投影机的音质就是它最好。接下来阿达就直接为大家展示实际使用 Nebula Cosmos 4K 所投影出来的效果。那全程呢，我们都会使用最高画质来做播放，好好的看看它的表现效果吧。Nebula 这台 4K 投影机呢，它支援最高4K HDR10的画质。那大家可以看到这样子，远看就已经很细了，对不对？那没什么了不起的。接下来我们把它拉近来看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画质到底多漂亮。一镜到底。拉到这么大，都还很细，这真的蛮厉害的。how you love me electric, like you do. Love it, how you love me electric, always you. 以上就是这台 Nebula Cosmos 4K 所有的一个表现。阿达个人是对于它的 4K 高画质相当的满意，不管是投影的距离为何它一样能够呈现一个非常清楚、非常清晰的画面。比起一般1080p 的画质来讲，画面的确是更好。再者就是它强而有力的喇叭，这样小小一台放在家中或小空间中使用透过声音的反射，已经可以营造出类似像电影院观影的效果，声音听起来相当的赞。不过这么高规格的表现对于投影机使用者来说，它的定位就像智慧手机里面的 iPhone 一样，规格最高，同时它也会最贵。就像阿达平常时所讲的，任何完美的东西都一定有个缺点，就是贵。所以并非每个人的需求都这么高贵。如果你是要找一台同时可以看电视、追剧、打电动、星光录影，而且同时也能够有大画面、4K 画质、3D 环绕音效的投影机，那么使用这台 Nebula Cosmos 4K 着实能为你带来相当棒的影音体验。拿出来播放保证身边的人都对你比起大拇指。以上就是台 Nebula Cosmos 4K 投影机的一个分享。如果你喜欢这样开箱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与开启小铃铛，还有分享给你身边需要的朋友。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